有一點很可愛的，就是剛才他說、原來他自己都有一個很喜歡的女歌手，然後你說很小時候的時候我就立刻很嬲，蛤、有誰很小時候的女歌手你喜歡那個是誰的強哥？就是姓嚴的，叫嚴明熙。支持為什麼你會這麼喜歡這麼欣賞他？因為我覺得他、唱歌真的很有實力，即是以他這樣的年紀呢，即是出道咁短時間可以唱到咁嘅水平咧，真係好難得的。咁、我絕對覺得佢將來係喺香港樂壇真係可、絕對可以佔一個好重要嘅位置。係，同埋你話好希望有機會可以同佢合唱。係啊，真㗎，呢、這個唔係講笑，真㗎。